原标题，在三国历史中，此人出场只有三次，却杀了两位五虎上将。三国当中名将数不胜数，也是的很多人没有出场的机会，但是有一个人一个才出场了三次，就杀了五虎将中的两位他。此人就是东吴的马忠。此人在东吴的时候名气不大，但是却是东吴的偏将军。在他第一次出场的时候，是关羽战败走麦城的时候，当时的东吴的兵马非常多，把麦城围得死死的，而且关羽非常喜欢打斗，却又忠义，第一次露面便把关羽拿下了。展开全文，在萧亭之战上，黄忠率军与东吴潘璋对敌。黄忠当时已经70多岁了，虽然是五虎将之一，但潘璋并没有感到畏惧，他觉得黄忠已经年迈，不足为惧。然而交手之后，潘璋却发现自己竟敌不过黄忠，败下阵来。回来之后，潘璋便让马忠埋伏，帮助自己迎敌。第二天，潘璋再次落败而逃，黄忠老将军纵马追去，然而马忠却在路上埋伏着，他弯弓搭箭，一箭射中黄忠，黄忠被救回大营，但因为伤势过重，很快便不治身亡。马忠虽是小人物，但是他却做出了三国中很多人做不到的事情。小编其实也替关羽和黄忠感到非常的可惜，名震四海一辈子，最终却死在了一个小人物的手里，实在是可惜啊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